据说高速旋转的吊扇能切掉人的脑袋。国外有个熊孩子在床上玩耍的时候，因为跳得太高，意外将头伸到了吊扇的旋转范围内，结果被吊扇切掉了脑袋。这种说法听起来过于夸张。为了验证这个问题，凯莉和斯嘉蒂到风扇商店购买了一个普通的家用吊扇和一款工业级的大功率吊扇。工业吊扇的电机动能更强，扇叶材质也更加坚固。考虑到人类颈部的骨骼结构，这个实验不能用普通的假人来做。留言团队特意用猪脊骨和弹道凝胶制作了几个高仿真的半身假人。道具做好后，众人先用普通吊扇进行了第一次实验。托利使用一个液压装置将仿真假人顶到了吊扇的旋转范围内，结果吊扇击中了几下假人的头部，然后就被逼停了。经过检查，吊扇甚至都没把最外层的弹道凝胶划破，就更不要说里面的仿真头骨了。看来直接从底部靠近吊扇的方案是行不通了，于是几人重新布置了假人的位置，让他从侧面逐渐靠近吊扇的边缘。但即便使用了这种方法，吊扇同样也被假人逼停了，只好拿出转速更快也更加坚固的工业吊扇进行了第二轮实验。结果从下方靠近吊扇的实验中，弹道凝胶被打出了大面积的破损，仿真头骨也出现了明显的骨折。虽然用头去碰触工业吊扇确实是非常危险的行为，但还不至于直接被切断脖子。接下来是从侧面接触吊扇的实验，工业吊扇确实切断了大面积的弹道凝胶，但同样没能切断内部的脊骨。这已经是市面上能买到转速最快也是最坚固的吊扇了。考虑到实验距离成功只有一步之遥，几人决定再自制一个吊扇进行最后一次实验。托利拆下了一台割草机的引擎，斯嘉蒂用钢板制作了吊扇的扇叶，还将扇叶的边缘打磨得异常锋利。但即便在如此极端的条件下，假人的颈部还是没有被吊扇切断。随着距离越靠越近，假人的颈部在被切断之前，整个假人就被吊扇打飞了。所以最后几人总结，吊扇削掉人类头部的事情不会发生。本条留言被证实为假。不过我觉得他们还可以再用直升机引擎尝试一下。